电视这个东西啊，其实还是比较单纯的，它不像手机那样有很多花哨的功能。可是呢，如果你用评测手机的方式去评测电视的话，那你会失去很多专属于客厅的体验上的东西。而且呢，看你评测的人呢，看完之后他还是不知道自己适不适合买这款电视。所以呢，今天我会用另一种方式，把属于这款电视的体验上的东西分享给大家。大家好，我张远，欢迎收看瓦力开箱。那这款65英寸的荣耀智慧屏 X1 呢，是我使用过的第二款荣耀电视。那作为一个普通消费者而言，送货的把它送到家，然后我自己把它装好放上去，找到自己想看的节目，靠在沙发上去观看，这一切呢都是非常自然的发生的，没有任何学习成本。这个呢就是荣耀智慧屏 X1 给我的第一个使用体验。虽然它用的也是鸿蒙系统，但是在 UI 上面呢和其他电视是一样的，包括它的操作逻辑。现在的电视啊边框都很窄，视觉体验也非常好。我们现在播放的是一个超清的 4K 演示片，码率负荷非常高。但这台电视的解码速度非常快啊！我们再看一次它的打开速度。决定一款电视运行速度和加载速度的关键就是这个电视啊用了什么样的芯片。那这次的荣耀智慧屏 X1 系列呢用的是鸿鹄818智慧芯片，这是他们家自己的芯片。在近年来的媒体拆机里面还有实测里面啊，这个芯片的实测优势都是非常明显的，尤其是 4K 和 8K 的解码能力，在同价位的电视里面几乎就是标杆级的。至于很多人都说现在 8K 视频资源还非常少，所以不支持也不那么重要，那这一点我是非常同意的。但是你别忘了，买电视和买手机可完全不一样啊，同志们。买手机的话可能1年就换一个，2年换一个，像我这样可能1年换2、3个，有什么功能不支持的话无所谓啊，明年再换嘛。但是买电视的话基本上都是5年以上才会更换，甚至你父母的家里还有服役10年以上的电视。如果你现在的电视不支持 8K 解码或者解码非常差的话，当1到2年之后，2到3年之后 8K 视频非常普及的时候，你想看的话只能换电视了。你这么看来的话，荣耀智慧屏 X1 系列对 8K 的支持还是很有用的，至少啊目前同价位的产品里面，它应该是唯一一款支持 8K 解码的。你不能说你为了给谁找面子就说人家支持 8K 是多余的，那这个也不太合适吧。虽然说这款电视的屏幕在这个价位里面绝对算得上是优秀啊，但是呢我第一次打开电视给我真正感官上的冲击的却是它的扬声器，也就是它的音效。那各种大电视我看了太多了啊，不管你屏幕有多大或者是你的屏幕有多好，都没有办法给我真正感官上的冲击。而作为一款3000块钱的电视，荣耀智慧屏 X1 的音效绝对算得上是优秀。它的这种好呀，是那种你一打开电视就能立刻感觉到的那种，你根本没有必要去拆机，只要你不是木耳都能分得出好赖。那咱们就听一段看看。对于普通用户来说呀，买电视的3大要素，除了屏幕和扬声器之外，它的系统体验也是非常重要的。那咱们来了解一下。我把它的系统呢分成了3个部分。那第一个部分呢是内容。我们可以看到啊，除了华为视频的资源之外，它还集成了优酷的酷喵、芒果 TV、腾讯的极光 TV 3大内容源的内容。那基本上啊，当下流行的电视或者是电影全都可以在电视上找到。其他平台的内容呢，也可以通过安装第三方的 App 来观看。可能有人会说呀，它上面电视虽然很全，但是我不是得买会员吗？这个呀，所有的智能电视全都会面对这个问题，这个没办法。即使你是专宽带送的那个机顶盒，你想看它上面最火的那个节目，也要买会员。重点是啊，版权保护的这个大趋势已经来了，慢慢的你就习惯了。我不知道你们是怎么利用这个电视来看节目的啊？可能有人是用家里的有线电视，有的人是用电视机顶盒，而我呢，家里什么都没有装，我用的是另外一种方式来看电视，就是投屏。我相信大多数人都有买视频网站会员的习惯啊。这样的话，你的手机和电脑可以播放的话，你直接投屏到电视上不就得了吗？和你是不是电视会员没有1毛钱关系。那第二个部分呢，就是它能不能安装第三方的应用。这个电视是可以装的啊。通常我们有2种比较常用的方法。那第一种呢，就是在电视内置的华为应用市场里面安装。如果这里面没有你想要的那个应用，我们还可以通过 U 盘安装的方式呢来搞定它。大致的流程就是你先从电脑端下载一个第三方的电视应用商店。我比较常用的是当贝市场。那下载完之后呢，放在 U 盘里，插在电视上，然后从电视里直接安装就可以了。或者你可以直接用手机下载好，用华为 Share 直接扔给电视安装也可以，很方便啊。它的第3个部分呢，就是生态互动。虽然说荣耀他们家的生态起步比较晚啊，但是现在做的已经相当不错了。就比如他们之前出的那个荣耀 Magic Link， 不仅可以实现手机和电脑之间的互通，还可以实现手机和电视之间的互动。你注意看它的遥控器啊，原来的遥控器上有一个 NFC 的贴纸，而我分享的这款电视呢，直接集成进了遥控器里面。
用手机往遥控器上一放，手机里的照片呢就传到电视上了，非常方便。视频也可以啊，尤其是过年之类的，家里人多啊，分享一下孩子的视频或者是照片之类的，体验很好。另外呢 ，NFC 也能实现一碰投屏，只要是支持 NFC 的华为或者是荣耀手机，就能直接碰一下投屏，不需要安装第三方的投屏软件。此外呢，智慧屏 X1 啊还支持2个手机同时投屏，只要安装智慧屏 APP 就可以实现了。进入智慧屏 APP 之后呢，还有一个功能啊，就是把手机能当成遥控器，可以把电视上的画面直接同步到手机上，手机直接触摸就可以操作，彻底解决了诸如打字之类的电视操作的痛点。在首页的最左边有一个我家选项，这里面的东西还是非常实用的。下面这个家庭相册里面可以放一些可以家庭共享的照片或者是小视频之类的。那么这边的家庭留言板呢，可以当做一个远程的家庭共享留言板来使用，你从手机在远程就可以给它发信息，家里的看电视的人就可以直接看到了。那下面这个畅联通话大家比较熟悉了啊，用华为和荣耀的用户都会用这个功能，非常好用。那最下面的这个智能生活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家里所有安装了支持华为和荣耀生态的这些设备都会在这上面显示出来，我们通过电视呢就可以直接对它进行一些控制，比如我们点一下就可以直接优化网络。最后呢，咱们来说说开关机的问题。荣耀电视开机关机没有广告，而且开机时间短，这是非常准的一个发力点，因为这是大多数电视用户比较讨厌的地方，而且也是电视厂商啊需要盈利的地方。你在这个地方下狠手，就等于踢了别人饭碗嘛，所以他们肯定会从各种角度来找你麻烦。换成我是友商，肯定也是这样。我本来想单独做一期视频来讲这个开关机的问题啊，不过咱们今天既然在评测，就顺便说了得了。咱们就以这个荣耀智慧屏 X1 为例，它所谓的关机方式一共有3种。当你按下遥控器上的电源键的时候呢，它有3种模式让你选择。第一个模式呢就是熄屏模式，这个模式呀并不是真正的关机，而是关闭屏幕。如果呢你在这个时候还在听音乐的话，你关闭屏幕，音乐呢还是会继续播放的。这个时候你再按一下电源键的话，它就1秒开机，或者说1秒亮屏更合适一点。它中间的这个关机选项啊，其实就是我们传统电视上那个关机的意思。通常情况下，我们看完电视之后呢，就按一下电源键关机，然后第二天想看的时候再按一下电源键开机接着看。以前老的电视啊，如果你点了关机不断电的话，它的耗电是非常明显的。但是现在新出的电视啊，都是非常省电的。我刚才给它测了一下，它在这个模式下的待机功率是 0.23 到 0.32 之间，和传统电视的待机模式几乎是差不多的。在这个模式下，如果你去按电源键开机的话，它的开机时间大约是2秒左右，这个体验是非常好的呀，它要比那种开机15秒到30秒广告的要舒服多了吧。虽然呀大家都不差这30秒，但是呢科技的进步不就是为了让你左省1秒右省1秒，提高你整体的生活质量吗？所有能提高用户体验的东西啊，都是值得点赞的。除了上面2种方法之外呢，还有一种最彻底的关机方案啊，就是把插销从电源上断开，也就是让电视彻底断电。这样的话，在这种模式下，它的开机时间是大约31秒左右，要比前面2种长了很多。但是以我家使用电视的习惯，只要不是很大的雷雨天，我是绝对不会断电的，因为这不符合正常使用的逻辑啊。你想啊，你第二天看的时候还要再接上电源，再去打开电视，这会很麻烦。而且现在大家不是都流行什么智能联动嘛，什么语音控制啊、远程操控之类的。难道你进门的时候可以让语音让电视自己把插销插上吗？这完全不可能嘛！除非你就是不想体验现在科技带来的便利，想回到原始社会。好了，最后咱们来总结一下，电视无非就是一个大屏幕的显示器嘛，只要它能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那就是值得考虑的产品。电视是干嘛的？不就是看节目吗？图像清楚，声音好，这就是老百姓想要的东西。至于网上说的那些拆机之类的，无非就是把为什么声音好，为什么看得清楚，找到了一个物理上的证据。但是作为普通消费者来讲，你总不能买什么电视之前先去拆一拆吧？很明显啊，感官上的东西才是最直接的体验。为什么我会看好荣耀 X1 系列的电视呢？其实理由非常简单啊，因为荣耀是刚刚涉足电视领域的，任何一个品牌啊，在刚刚涉足到一个领域的时候，它带来的产品都是非常有诚意的。它是要做口碑的呀，同志们，在它还没有稳定下来之前，它不会像某个友商那样去考虑赚足够多的钱，这都是后话。以后荣耀电视能发展成什么样，谁也别吹那个牛逼啊！以后的事儿咱们以后再说，但至少现阶段它是非常有诚意的。那基本就是这样。如果你对这款电视还有什么问题的话呢，视频下方留言就可以了。咱们下期见，拜拜。